天助到无威。由于昨天晚上没有睡好，到了8点才起床，结果把行李都整理好以后，才发现我的押金单不见了。这下麻烦了，整整100块人民币呢，找了40分钟还是找不到。一看时间已经9点半了，再拖下去就太晚，不管了，最多签个切结书好了。结果我一跟老板说，老板只回了我一句：“没事儿。”就把钱还我了。那我找了一个早上的单子是在干嘛啊？告别老板之后，我先找个吃的吧。结果很不凑巧，附近都只有看到牛肉面，而没有看到携带方便的包子。所以我简单吃了2块杂货店买的小蛋糕，就开始骑车了。因为今天可要翻越乌鞘岭了，这边的人养马已经不是很稀奇的事情了。常常看到有马被绳子拴在路边，让它自己吃草。很快的，我就遇到了2266的路牌，好像在暗示我今天会遇到的状况一样，哩哩啦啦。为了即将到来的爬坡，我决定提早在11点吃中餐以保持体力。路上看到2个开车的警察躲在涵洞里面，再往前一看，原来对面藏着移动式测速照相机。看来全世界的警察都是一样。慢慢的爬着，终于也翻过了乌鞘岭。只是这是新的312国道，最高的地方才2975米。教官前几天走的旧路可是3030米呢。接下来可以说是一路下坡。到了原先的规划地点，我觉得我还有体力，所以我决定直冲武威，挑战单日140公里。但是冲到了接近武威，开始遇到了大修路，整个路况变成这样，再骑下去就会变夜骑了。赶紧改变目标，改在武威南交流道下随便住就好了。但是各位朋友啊，看到了标题照片哩哩啦啦，你以为今天就这样结束了吗？洗完衣服已经上床在打文章的我，这个时间是11点整，宾馆工作人员来敲门告诉我不能住，必须进城里面找涉外宾馆才可以。都已经晚上11点了，我怎么可能夜骑10公里进市区？所以我也只剩最后一招，我决定在宾馆前面搭帐篷，一切就等明天再说了。我第2天早上起床，发现我的厄运还没有结束，因为我的防风眼镜不见了。眼镜是有度数的，而且是我出发前才去眼镜行配的。唉，早上起床找不到我的防风眼镜，我跑去昨天晚上投诉以后被赶出来的旅馆房间内找，也没找到，所以我确定我的防风眼镜是真的不见了。这趟旅程真的掉了不少的东西，我想等旅程结束以后再一次统计吧。今天的目标是永昌，我成功的证明了什么是下坡一条龙，上坡一条虫。开始我以非常神勇的速度下坡，然后再以龟速慢慢的爬进永昌。今天的状况除了热河上坡，可以说没有什么重点。你瞧，这么多的太阳能发电板，可见日照有多充足了。终于到了永昌，入住了上个星期教官入住的宾馆。唉，入住以后又被赶了。我跟老板说，上个星期我朋友才来住的。小老板说，很抱歉，你只能住这边的唯一的永昌大酒店。我网络上查一查，价格128人民币，挺贵的，但是勉强可以接受。而且明天预计要到达的3丹也没法住，所以当成2天平衡一下房价好了。外出找吃的，刚好看到唯一旁边的一家盖浇饭，马上怒吃青椒肉丝盖饭，其他的明天再说吧。这日从永昌出发，今天要爬的是缓上坡，然后我称之为胭脂山大长坡，难度并不会比爬乌鞘岭还困难，但是呢，就怕遇到西北风，而我果然还是遇到了大逆风。上坡加逆风简直是要了我的老命啊！骑不了多久就下来推车了，因为用骑的并不会比推的快多少，而我的手必须要很用力的来控制龙头，控制得很痛，所以我就下来推了。53公里以内要爬570公尺，这已经够我受的了，而且还有大逆风啊，简直让我欲仙欲死。终于在晚上7点的时候越过了风区，
来到了超烂的下坡。听说教官的浮条就是在这里被震断的。骑得不远，我决定要赶快找地方搭帐篷。刚好看到这个高速公路下面有一个涵洞，马上搭好帐篷煮泡面吃。正要开吃，居然有辆3轮车要从涵洞过，还问我是干嘛的。我说我是自行车旅游搭帐篷的啊。他说他住这的。我只好跟他说我明天一早就走。他才说好吧，那你住吧。真没想到连涵洞都有产权啊。幸好大多数的状况我都是住旅馆或青旅，只要没有被赶，什么都可以啦。晚安啦，朋友各位。早上起床收好了露营装备之后，就遇到了昨天骑3轮车经过的大哥。这个涵洞是他家和他家的田地必经之路，平常不会有人在这边露营的，所以才会好奇多问了几句。简单聊一下我就出发了。今天的312国道路线怪怪的，常会绕进人家的村庄里面，比如这个新河城门啊，我确认了地图2次，很快的就离开了胭脂山区域了。今天除了路况差，大部分都是下坡，算好骑的。下午4点我就进张掖市区了，这边有一个老姜题字的金张掖，我打算在这里待上2天，让脚和屁股好好的休息一下。今天入住的青旅名字叫做丝路行者，很棒的，这是一间可以接待外宾的青年旅馆，终于不用担心被赶去住5星酒店了。而且这间的位置出去不到200公尺，就是附近的甘州市场夜市，人还挺多的。因为第一天到，所以先吃碗牛肉面当晚餐。您猜猜看，这碗牛肉面加茶叶蛋加小菜加冰糖红枣茶一共多少钱呢？答案是7元人民币。如果是早上11点以前早餐的话才6元，真是太便宜啦。所以决定了，明后天的早餐就吃它了。今天的行程就是没有行程，所以睡到自然醒之后继续睡到中午。起床之后先去吃昨天的牛肉面，然后今天去参观了西夏国寺、张掖大佛寺。这次是专程来找《西游记》壁画的。这个壁画可以说是在《西游记》出现前几百年就已经存在的，所以应该是《西游记》采用了这个壁画的内容来写的。壁画很难找，因为大佛寺主殿为了保护壁画和佛像，是完全不点灯的，所以里面非常非常的暗。后来才在大佛寺背后的墙上找到猪八戒、红孩儿。出来佛寺后，路边就看见有名的葡萄美酒夜光杯，欲饮琵琶马上催，醉卧沙场君莫笑，古来征战几人回。赶快进去看看吧，原来月光杯是长这样的，黑黑的。下午回到青旅以后，被老板娘邀请一起来包粽子，才想到哇，原来明天就是端午节了。西北这边用的粽子是用芦苇叶跟生米来包的，真的是太难包了。老外包了10分钟就尿遁了，我也赶快告诉老板娘你加油吧。然后我就回家，我就赶紧回房间看书了。这边我找到了一本书，书的内容是有一位老外的医生跑到中国当流浪歌手的故事，然后非常的好看，非常的精彩。晚上大家都回来了，青旅就变得非常的热闹，有人邀请我玩狼人杀，然后呢，我就开始展现了扮猪吃老虎的旅程。今晚就在了欢乐、紧张、悬疑的状态下结束了。本次路线轨迹图：自天柱藏族自治区到武威，然后从武威到永昌，再从永昌到老君乡，最后到达张掖休息1日。如果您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记得订阅分享哦，朋友，我们下个影片见。